大家好，又到了 Costco 每周特价时间。周二 Costco 8点钟开门，很多人很早就进了超市，或许是受纸涨价的影响，很多人大包小包里拿纸，有特价的纸拿得更是不含糊。有朋友建议介绍一下超市的植物，而 Burnaby 店的植物只有兰花和几棵巴西铁树，相对来说 Richmond 店里植物多一些。这周辅酶酵素 Q10 又有特价，浓度只有100 mg， 只卖23块9毛9，需要的要快手，上一次我就没有买到。还有采用3层纸制成的超柔纸巾，代替厨房纸的多用途厨房毛巾，防风防水男裤，防风防水女衣，更有生活大爆炸里谢尔顿常喝的一款感冒冲剂。这一周吃的用的都很丰富，我们就来看看吧。超柔软面纸巾原价18块9毛9，减2块，现价16块9毛9。采用3层纸制成，以其厚厚的吸水性锁住水分，足以应付感冒、过敏时的用纸，适用于客厅、浴室、厨房、办公室等的紧凑型面巾纸盒。这一组12盒，每盒85张，只特价2天哟。有机苹果醋原价7块9毛9，减2块，现价5块9毛9。这款苹果醋由有机种植的苹果制成，含有有机酸和酶，未经高温消毒，未经过滤，无防腐剂，是一种天然的益生菌，有助于支持健康的免疫系统，可为沙拉、蔬菜、调味汁等添加风味。这一瓶 1.9 升。防风防水男裤售价26块9毛9，防风防水女裤特价疯抢后，又不声不响地推出了男裤，虽然不是特价，但是比价格牌上少了3块钱。女人买了当然会顺手帮男人捎上一条，有黑色、灰色，裤长腰围都有尺码。无糖口香糖原价14块7毛9，减3块，现价11块7毛9。这款口香糖是清新口气和保护牙齿的美味方式，它比含糖口香糖少 30% 的卡路里，其中含有木糖醇，进食后咀嚼20分钟，能刺激唾液流动，有助于预防蛀牙。这一组16包，有4种口味。感冒冲剂原价18块9毛9，减4块，现价14块9毛9。这是本地人推荐的美味热饮，生活大爆炸里的谢尔顿每逢感冒时都会冲这样一杯柠檬茶，暖心暖胃，有效缓解普通感冒和鼻窦症状，如喉咙痛、头痛、鼻窦和鼻塞、流鼻涕和打喷嚏。只需将单剂量小袋中的冲剂溶解在热水中，即可有一杯舒缓的柠檬味睡前饮料，适合成人和12岁以及以上的儿童。这一盒有24袋。辅酶酵素 Q10 原价29块9毛9，减6块，现价23块9毛9。它是被列为健康品中最珍贵的心脏保健产品，也是一种与维他命相近的抗氧化物，普遍用作健康心脏功能的营养资源，帮助保持能量及耐力，因此被称为护心丸，声称可改善多种健康问题。这个浓度不是最高的，每天1粒，一瓶300粒。带水动力按摩功能花洒原价39块9毛9，减10块，现价29块9毛9。这款超薄设计的花洒提供尖端技术和水疗般功能，动力脉冲按摩，5种喷雾设置，只需转动手柄即可随意选择，镀铬饰面，时尚大方，附有5英尺不锈钢软管，只需花几分钟安装就可以使用了。磁性积木套装原价49块9毛9，减10块，
现价39块9毛9。这是让孩子学习几何形状、锻炼手眼协调能力的好工具。磁性的套件随意拼装，还可以组成 3D 结构，培养他们的数学逻辑能力、想象力。这一套60件，9种几何形状，用料安全，兼容所有同品牌的形状和配件，适合3岁以上孩子。32度女士连帽夹克，原价39块9毛9减10块，现价29块9毛9。这款32度加热防水夹克，手感柔软，合身剪裁，防水拉链式插手口袋，外层 93% 涤纶， 7% 氨纶，衬里 100% 尼龙，适合户外活动，有不同颜色、不同尺码可供选择。Kraft 混合面包糠，原价9块4毛9减2块，现价7块4毛9。这是香草、香料和面包糠的美味混合物，裹在食物外面，在烤箱中制作香脆可口的美食，特别适合做鸡肉。这一组有6盒原始混合物的面包糠，4盒额外酥脆的面包糠，共730克。日式蔬菜炒面，原价14块9毛9减4块，现价10块9毛9。这是一款很多人喜欢的炒面，主要是面条爽口弹牙，还有丰富的混合蔬菜，微波炉3分钟就能吃到。这一盒6袋装。多用途厨房毛巾，原价17块9毛9减5块，现价12块9毛9。这些厨房毛巾由100%棉制成，具有超强的吸水性，经过特殊处理，有助于减少细菌、霉菌和异味的滋生，非常适合在厨房、浴室、洗衣房或工作区使用，快速清理家中的任何表面，节省纸巾。这一组有10条。网布透气办公椅，原价129块9毛9减30块，现价99块9毛9。这款网布透气椅后背不会吸收热量和湿气，增加气流并保持凉爽和舒适，具有倾斜锁定功能的气动调整高度，可调节腰部支撑，重型5星级尼龙底座，带双轮地毯脚轮，便于移动，最多支撑275磅。榛子巧克力酱手指饼干，原价13块9毛9减3块，现价10块9毛9。榛子巧克力酱是很多人喜欢的，吃吐司会抹，连吃草莓都会蘸着吃。这款套装盒里，一边是榛子巧克力酱，一边是手指状的面包饼干和椒盐卷饼棒。手指饼干酥脆可口，榛子巧克力酱味道浓郁，这样蘸着吃是开心的零食体验。这一组有16盒。艾维诺黑莓日晚霜，原价34块9毛9减9块，现价25块9毛9。这款保湿霜含有活性天然黑莓复合物，能为干燥的肌肤进行密集滋润和补充水分，改善肌肤弹性，强化肌肤的天然锁水层，改善细纹和皱纹的出现，让肌肤更光滑更柔软。这一组有日霜晚霜。洗碗机多合一强力球，原价19块9毛9减5块，现价14块9毛9。这是世界排名第1的推荐品牌，不需要预先浸泡，可以清除最坚硬的食物残渣，例如烤宽面条和燕麦片等干粮，也可以去除最顽固的污渍，例如咖啡和茶，清除残渣，清洗光亮，使餐具闪闪发光。清洁能力是普通洗涤剂的3倍，还可以安全地通过化粪池系统。这一组140个。消毒通用清洁剂，原价13块9毛9减4块，现价9块9毛9。这种不含漂白剂的多用途清洁剂，可杀死 99.9% 的细菌和病毒，同时有效清洁整个家庭的表面。不含漂白剂，也就没有刺鼻的气味。清洁、除臭和消毒，只需喷洒在距离表面6到8英寸的地方，直至完全湿润，
静置30秒，冲洗或擦拭干净即可。对于坚硬的表面，就要静置10分钟再擦拭，这样一大一小2瓶装。不伤手清洁精，原价9块9毛9减2块3，现价7块6毛9。这款不含磷酸盐的清洁精可以去除盘子上的顽固食物污垢和颗粒，比普通清洁剂多 18% 的清洁成分，却不伤手，含有原始绿色香味。这一瓶5升。紫锥菊胶囊，原价16块9毛9减4块，现价12块9毛9。紫锥菊是北美很受欢迎的药用草本植物，采用手工采摘和新鲜的紫锥菊花、叶、茎和根，新鲜加工以保留活性成分。它们提取物有助于缓解感冒症状，缩短上呼吸道感染的持续时间，无糖，不含麸质，没有副作用。这一瓶160粒。好，这期就介绍到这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，欢迎新朋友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